好，然后我们呢，接着再来看一下啊，其他的一些功能，比如说像这个形状和路径这个模式啊，包括像这里呢，还有一个加选、减选、交叉选取，那这几个怎么去做呢？对不对？其实非常简单啊，那比如说啊，咱们在这里面的话已经画好了这个路径了，对不对？对吧？画好这个路径，这时候呢，我已经把这个选区，哎，给它点出来了。那我想加选怎么办？啊，我如果是直接去这样，然后呢，可能要回车，那你看。选择是不是没有了呀？对吧？其实这个时候非常的简单，我只需要干嘛？按住 Shift 键，啊，加 Ctrl 加回车，看到没有？这是加选了，对吧？注意看啊，注意看啊，先按住 Shift 键，再按 Ctrl 加回车，你看是不是加选了呀？那我同样的，我拣选，是不是按住 Alt 键加 Ctrl 加回车，是不是拣选了呀？对吧？那么我要交叉选取呢？好，先画好路径。然后呢，按住 Alt 加 Shift 键，再按 Ctrl 加回车，那是不是好？那我们这里呢，来梳理一下这个快捷键啊。好，所以那个加选，按住 Shift 键，然后再按 Ctrl 加回车啊，就是我们先把路径画好。好，然后呢，拣选是按住 Alt 键，再按 Ctrl 加回车，对吧？好，交叉选取 Alt 加 Shift，或者说 Shift 加 Alt，顺序没关系啊，再按 Ctrl 加回车，能理解吧？好，所以说这个呢，就是咱们的一个加选、减选以及交叉选取的一个方式。那在我们用这个高敏工具时候啊，画的是路径，但是呢，你点这个的地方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什么？它会有形状啊。它会有一个形状，看到没有？那是不是？就是我们画出来的话，它已经不是一个路径了，而是什么呢？而是图形。你看，对吧？包括像它这里呢，有填充、有描边啊，都是有的。你看。对吧？我们呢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描边的一个调整，对吧？你看，啊，都是可以去进行调整的啊。好，你看是不是非常的方便啊？OK，那这个时候这个形状我一般是用在什么情况下面呢？对吧？一般呢我们可以去用在精修，比如说精修产品精修啊，我们要通过手绘啊，就是我们用这个鼠标去绘制一个图形。那么经常呢我们就会用到钢笔工具里面的这个形状功能，我们要自去画。各种各样的一个造型，能理解吗？对吧？包括像高光，对吧？包括像它的这个每一个组织部分，我们都是呢用这个形状去给它绘制出来的。好，但是一般情况下，我们呢都是用的这个路径功能啊，都是用的这个路径功能，好吧？好，然后呢，这里我们其他的功能就不多了啊，像这个路径查找，这里呢我们会在后面去讲啊，这里呢不着急。好，然后这里的话有一个小的作业，就是呢，咱们要把什么做好？把这个两个作业啊，第一个呢，就是把这个给它抠图抠出来啊，第一个抠图，把这个每一个部分抠出来啊，用钢笔工具，因为它每一个部分呢都是可以用钢笔工具抠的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用钢笔工具画图形，看到没有？那选择这个形状，对吧？画它一个圆形，比如说我这里呢随便画一个简单的圆形啊。我先简单的画一下，你看这是不是一个圆形？然后呢，我们去通过改变它的一个颜色，你看对吧？你看是不是这个颜色？我们就给它改好了呀，对吧？是不是？那这里啊，我们呢再给它改一下啊，好，点一下，你看是不是它的颜色就改了呀？对吧？当然我们呢，这里你是要去。你不能像我这样做啊，我只是简单的演翻一下，因为做的太详细，可能呢要稍微花一点时间。这里呢大概是演一下，你要做的远一点啊，不能像我这样潦草啊，因为我可以教你们，但是呢你们可能基础还不够，就需要多去练习一下，好吧？好，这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小作业。好，然后接着呢我们再来讲一下这个后面的两个功能啊。第一个是自由钢笔工具啊，什么叫自由钢笔工具啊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在钢笔工具下面有个自由钢笔工具，那其实呢，它就非常的灵活了。这个工具啊，它就是对吧？那天马行空的画，它就像什么，像这个透视工具一样，你可以随便的画，能理解吗？但是呢，它这边画出来的话就是什么，就是路径了啊。这个路径呢，哎，啊这，我们来选错了啊，选择这个自由钢笔工具，它画出来的话是什么？画出来的话是路径啊，这个路径呢随便你造，对吧？随便你造啊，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形状，对吧？那你既可以选择形状，也可以选择这个路径。选择路径就 Ctrl 加回车，它会变成形状，好吧？好，
然后这里的话，它还有一个词性啊，什么叫词性？应该有印象吧？这个词性套索工具，就说它这个工具啊，它会自动的去吸附，比如说我们在这里，对吧？点一下，你看，哎，没有勾选这个词性啊。你看勾选之后，它会自动的吸附，看到没有？对吧？它会自动的吸附到这个边缘上面去，但是它吸附的同样不是很精确的，你看，是不是非常的潦草，非常的粗糙啊？所以说这个呢也是比较鸡肋的一个功能。好，可能叫回车。哎，好，可能叫回车啊。好，然后下面的话还有一个什么功能呢？叫做这个弯度钢笔工具。那这个弯度钢笔工具是干嘛？那很多同学在这个用钢笔工具的时候，用的很不好的一个点就是什么？就是它这个曲线绘制上面用的非常的不好，对吧？曲线上面用的非常的不好。那钢笔工具里面呢，它就有一个弯度钢笔工具，就是干嘛？就是帮助你去做弯度的，对吧？它这个弯度做出来的话呢，就会非常的平滑。你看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点一个点，再点一个点，三点它就会确定一个弧度。那你看，对吧？好，然后呢，再是一个弧度。但是我要跟他讲啊，这个工具啊，也不是很好用啊，也不是很好用，因为你会用的钢笔工具的话，其实就没有必要用这个了呀，因为它没有我们控制的那么灵活啊，控制的那么的一个自然，能理解吗？啊，对了，这里呢还有一个填充颜色，填充颜色应该不用讲了啊，不用讲了，对吧？这个形状里面呢，这里就是有的填充啊，填充和描边，对吧？填充和描边，包括像它这个描边的一个样式的选择啊，咱们呢都是可以去调整的，好吧？好，所以说啊，这里呢重要的一个点，最重要的就是钢笔工具的一个学习，以及呢我们在这里做了一个这上面的这些内容是最重要的啊。如果说还记不住的同学怎么办？再去看一遍啊，自己最好是动手去操作一下，去感受一下，对吧？你把这几个最关键的一个点掌握会了，那么以后你碰到了任何的一个图形，那么呢你应该都是会好好抠图的。而且在这里的话，建议大家，如果说你想要学好这个钢笔工具，其实有一个网站啊，那个网站忘记是什么了，到时候呢我再告诉你们啊。那么你就是干嘛呢？去抠图啊。像我当初去学这个钢笔工具的时候，我基本上呢我会给自己定一个目标，比如说我每天啊，或者说每周啊，我抠多少张多少张图。一般情况下我每天要可能要抠50张图啊，抠50张图。当然这个图呢不会特别的复杂，基本上就像这个样子啊，基本上呢就像这样。扣50张，或者说稍微的再复杂一点点，那你练着练着之后啊，那你基本上呢，这个钢笔工具就会用得得心应手了，能理解吗？好吧，好 ，OK 啊，这个呢就是咱们这个钢笔工具的一个学习啊。那么如果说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或者说想要咱们这个资料的同学呢，都是可以直接来找我的，好吧？这个工具重在练习，练习好的话非常好用啊，好吧？那么本节课呢就到这里结束，咱们下节课再见。